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今天带给大家一首十年前就爆红的歌曲《无数人的青春回忆》。《流星花园》是 F 四原唱的歌曲，《流星花园》在台湾红翻天。2001年 ，F 四第一张专辑《流星雨》首日售出150,000张，《庆功宴》在发行日举行，首年全亚洲热卖400,000张，当年可谓是红遍大江南北。结果在《铁血之战》第二季第三期中，张杰重新改编这首歌。张杰是一位中英文歌曲都演唱都非常娴熟的歌手，引起无数观众共鸣，一开口全场都沸腾了。是否能让你回忆起你的初恋呢？大家一起来听听吧。我在你身后，你不知的念头，不准你看我，你把听寂寞，梦想的重量全部都交给我，牵你手跟着我走，风再大又怎样，你有了我再也不会迷路方向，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让你的泪落在你肩上，让你相信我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关注和转发，拜拜。